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脑花。现在十二分的可动盲盒真的是超火的，之前我已经测评过了 Comfort Free 加 Bonnie 以及潘妮出品的街头阿豆系列。那么今天我们就来拆一个很特别的迷你小马，它就是潘妮出品的梦幻茶会十二分 BGD 可动人马体。这次没有端盒，看看我能猜到什么呢？哎，隐藏已经不指望了，就许愿一个甜梦吧。我居然真的抽中了甜梦，一发入魂，那应该是常规款里面最少女心的一只了吧。原来隐藏款长这样，有点像甜梦跟幻想的进化版，里面还非常贴心的附赠了组装说明书，一会儿来演示一下换手怎么操作。然后就是裙子、比心跟祷告手，一对磁吸非常有劲儿的透明小翅膀，还有可活动的马尾。咱就是说小 Pony 的这个体型太好看了吧。吸上小翅膀也非常的稳当，可以调节活动，马尾也是可动的。三段式的人马体可以解锁更多的动态，拉筋也是松紧合适，关节都做了卡扣，不会随便弹手弹脚。BGD 的换手换脚就是像这样，在皮筋尽头处先用一根小棍固定住，再把手脚换上，抽出小棍以后调整一下皮筋的松紧就 OK 啦。还有几天就是情人节了，就让小 Pony 给大家比个心吧，爱你们哟。这个小马体的可动真的蛮强的，它还可以做这样跪姿的动态，配上祷告手，感觉少女心简直爆棚了。怎么会有这么可爱的小马，救命。那最后三小只合个影吧，这是各有各的可爱，你最喜欢哪一款呢？